长生真的是一种幸运吗？是馈赠。长生，接着。还是诅咒？长生哥，帮阿芒打扮得漂亮一些。小师弟，你还是那么年轻。念生，就拜托你了。长生大哥，我常以旁观者的姿态去凝视岁月长河中那些渺小而炽烈的人间故事，从末法时代、朱棣时代、黑暗动乱时代，每个时代都有我的身影。但我唯一能做的事情，就是亲眼看着曾经的故人死去，然后为他们一一送葬。呸！说好的金丝楠木千年不腐，这才几年就变成渣了。该死的李瘸子，居然敢拿假货骗我！呸！系统，10年时间已经到了吗？回宿主，10年沉睡已经结束，属性点已到账。10年过去了，战乱应该结束了。念慈，你还在吗？请问念慈在吗？你找谁？这里不是念慈的家吗？我不认识念慈，你找错地方了。长生，是你吗？10年了，你还是和当初一样。不许欺负我娘！娘，为什么？我们分开之后，我被匪徒追杀，是他将我从死人堆里救了回来，然后我等了你3年。这3年来，一直都是他照顾我，他对我真的很好。沉睡10年，我容颜如故，他岁月催老，我们终究是2个世界。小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告诉哥哥吧，他是娘亲的故人。我叫李念生，今年6岁了。念生，真是一个好名字。哥哥名字里也有一个生字，不过我叫陈长生，你可以叫我长生哥哥。你要去哪儿？我原来的房子不在了，我去他那里住一段时间。娘，长生哥哥是你的朋友吗？不是朋友，是一位很熟悉的故人。那他找的念慈是谁？可能是他的心上人吧。那陈长生哥哥能找到他的心上人吗？不知道，或许他已经找到了。好了，爹爹快回来了，我们一起去做饭给他吃好不好？好。李瘸子，你的棺材有问题，我要退货。放屁！老子做的棺材从来没人说不好。看来我大限将至了，陈长生那个死穷鬼怎么来找我了？李瘸子，当初你可是和我打过包票，棺材出了问题，可以来找你退钱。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。店里看上什么尽管拿。李瘸子，你就不怕我吗？郎中说我最多还有3年活头，孤家寡人一个，你觉得我会在乎多活少活那几年吗？自己给自己买棺材的人我见过，但兴高采烈给自己买棺材的，你是头一个。
小子，有没有兴趣来我这儿当伙计？包吃住，不给工钱。这条件也忒小气了吧？多少给点工钱呀？就你这活蹦乱跳的样子，怎么也会死在我后面。我死了，东西不都是你的？旁边这口棺材就是你的床了。正好你也喜欢睡棺材。等会儿给我这书干什么？技多不压身，实话告诉你，白氏一条龙老子全会，你要学的东西多着呢。寒来暑往，8年如白驹过隙，8载恍若一瞬。长生哥哥，叶生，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这里是棺材铺。我才不管那么多呢，他们爱说什么去说。现在瘟疫横行，他们哪还有心思管我？我去做饭了，你快从棺材里出来吧。瘟疫已经横行整整1年了，念慈夫妇就走在最开始那阵。根据系统设定，沉睡间隔有限制，每次沉睡不能低于寿命的1/10。算了，等这小丫头嫁人再说吧。长生哥哥，你是仙人吗？你这丫头说什么傻话呢？我要是仙人，怎么会看着你娘他们中瘟疫而死呢？长生哥哥，我今年14了，有些事你骗不了我。念慈是我娘的小名。你是在怪我没有救你娘吗？不，我从来没有怪你。我娘死的时候，我从你眼里看到了伤心和痛苦。我知道，如果你有办法救我娘，你一定不会看着她死的。长生哥，明天带你去抓兔子，这事儿就此打住。为什么？当年你错过一次，现在还要再做一次吗？我希望亲手埋葬你的，是你的子孙，而不是我。长生哥哥，又被我骗到了。作为惩罚，今天你送我什么？这是你的生日礼物。长生哥哥，我跟你说件事。听说明天镇上有仙人来选徒弟，我想去试试。仙人能活很久，那样我就能一直陪着你。念生，仙人。长生哥哥，让我任性一回，好吗？好，一切依你。我先回去了，长生哥哥。有空多出来晒晒太阳，别老躺棺材里。长生哥哥，你听过一句话吗？人终被年少不可得之物困其一生。仙人，是仙人！竟然是极品水灵根，宗门可遇大机缘。丫头，你可愿拜我为师？你可是担心家人？仙人，拜你为师之后还能回来吗？当然，学成自可下山。这些东西你交给家人。多谢仙人，
且容我处理琐事。长生哥哥，仙人要收我为徒。你真的想去吗？想。为了什么？为了长生。只有得长生，才能永伴长生。天下有人从凡人变仙人，却没仙人变凡人，足见长生路是不归路。若有一天你走累了，回头一看，长生哥哥永远在你身后。修仙之人不吐骨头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哎呀，仙人光临寒舍，真是蓬荜生辉。哼，此女有仙缘，未来不可限量。多亏仙人慧眼识珠，敢问仙人所居仙山何处？若是有时间，我也好去拜访。哼，南边万里之外有一宗门，名为玲珑宗，普通人30年也未必走得到。你若想来，便来吧。长生哥哥，你的话我记住，一定会来找你的。会飞了不起啊！小爷睡个1800年，照样可以飞。30年走不到，我不能走50年吗？我什么都不多，就是时间多。炼气筑基金丹元婴，这书上说一天达到炼气1层是顶级天才，那我呢？境界只是衡量实力的标准，但不是唯一。这个时代的修行体系不适合宿主，但下一个时代未必不适合。系统，你是说天下没有不灭的皇朝，修仙界同样也是如此？众生之所以认为某些东西会永久存在，只是因为它们存在的时间太短暂了。当宿主活得足够久之后，就会发现世间没有什么东西是永远不变的。天道如此，人亦是如此。系统就是系统，说起话来一套一套的。怪不得那婆娘听到我要拜访的时候满脸嫌弃。我总共花了50年才走到这儿。听说念生师姐仅仅入门50年就金丹大成，宗门无数师兄无不趋之若鹜，欲其结为道侣。我听说都被念生师姐回绝了。你们所有人加在一起，都比不上长生。念生师姐不愧是我修仙界最纯粹的修仙之人。看来念生过得还可以，不用急着去找他，先找个铺子，继续干老本行。有人在吗？施主，你怎么能躺在棺材里呢？棺材是死人睡的。小和尚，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无论是凡人还是修仙之人，最后都免不了一死。既然如此，活人又何必嫌弃自己的最终归宿？阿弥陀佛，多谢施主指点，是小和尚着相了。想不到你人虽小，还蛮有悟性的嘛。说吧，小和尚，来我这棺材铺做什么？最近天佛寺与玲珑宗联手击毙了一位作恶多端的魔修。虽然那位施主作恶多端，但小和尚不想看到他泡尸荒野，所以想买一副棺材替他入殓。你有钱吗？我开门做生意，做不了赔本买卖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一枚中等灵石能享受我这最好的一条龙服务，请问什么时候可以出发？现在就可以。
小和尚，你们这些修仙之人，都这么没人情味的吗？杀人不过头点地，多少也得挖个坑给人家埋了呀。放在这荒郊野外算怎么回事？这修仙界，我看就你这个小和尚还有点人情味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施主，立碑还需写名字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这位施主乃天魔宗宗主，外号血魔老祖。施主，您外号叫送葬人吗？我是卖棺材的，专门给人收尸下葬，不是送葬人是什么？我的事已经做完了，以后有这种事，记得来找我。这人身上有一种说不出的感觉。没想到今天还有意外收获，看样子应该是储藏类型的阵纹。那血魔元祖如此处心积虑，这里面的东西估计不简单。阵法研究最是需要时间积累，而我最不缺的就是时间。伪灵根有意思，跟我一样没有灵根，但却能研究出人造灵根，并且通过吞噬他人灵根来提升的邪法。你说这种人造灵根的方法有可能实现吗？宿主既然心中有疑惑，何不自己去寻找真相？别闹了，这种危险的事情，我怎么会在自己身上做呢？而且我也不想像这个血魔老祖一样，一辈子都被人追杀。宿主，你可以寻找一个最安全、最稳妥的办法。最安全、最稳妥，有这种办法吗？血魔老祖之所以会选择这种急功近正的办法，那是因为他当时寿元将近。可宿主你不一样，你拥有近乎无限的寿命，日积月累之下，未必不可以解决这个难题。有道理。时间看似软弱无力，但却是这世间最锋利的刀。所有的事情在时间面前都会变得微不足道。给血魔老祖收尸的事情并没有引起什么风波，我又开始了那平静且孤独的日子。不过值得一提的是，那个心善的小和尚总会隔三差五的来我，有时候请我给人收尸，有时候是和我辩经。陈长生，今日贫僧一定要与你辩上个300回合。你好歹也是天佛寺传承人，众人口中的一绝大师，若是让人看到你现在的样子，岂不是让人笑话？哼！他们想笑就让他们笑去吧，反正改变不了我输了20年的事实。听你这意思，今天还想和我辩法？那是当然，废话什么呢？我所认识的人当中，就只有你能跟我在佛法上一较高下。但话又说回来，你这天赋啊，20年炼气3层到4层，真担心你哪天嗝屁了。修行天赋又不是我能决定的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虽不能改变你没灵根的事实，但延寿没问题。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寿命这种事情不要看得那么重，一切顺其自然就行。今天我不想和你辩法，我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不帮，除非你同意我给你延长寿命。没问题，你如果帮了我这个忙，我就同意你给我延长寿命。
什么事情？尽管说便是，我一游大师保证办到。明天是长生仙子接任长老的典礼，我想请你把这个东西交给他。陈长生，你别告诉我你喜欢长生仙子，这个女人压根儿就对道侣的事情不感兴趣，你还是别白费功夫了。只要你把东西送到她的手上，多余的话不用说。你若是办到了，我就同意延长寿命。先说好，东西我可以帮你送到，但不能提你的名字。可以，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小和尚，80年后见。长生仙子在短短70年内就达到了元婴之境，这样的修炼速度，整个大乾皇朝都是闻所未闻的。还有除了修炼天赋之外，就是他那颗坚定不移的长生道心了。念生，典礼快要开始了。师傅，我不想当长老，我只想安静的修炼。你还是放不下他，我踏入修仙之路就是为了他。若是没有他，一切都将会毫无意义。念生，已经过去70年了。他可能早已不在人世了，我相信长生哥哥一定还活着，他答应过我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罢了，那今日的接任长老典礼，你还是要按时去参加的。今日玲珑宗接任长老典礼正式开始，请各宗献礼。上清观送琉璃丹2枚，万寿宗送赤焰妖丹1颗，天剑阁送剑胚1柄，百药谷送千年灵药1株，天音阁送白玉箫1支，天佛寺献佛经1本。恭贺新长老。念生师叔，还有另外一份贺礼。有心了。长生哥哥果然没有失约，他一直陪着我。东西我很喜欢，典礼结束之后，你单独1人来见我。记住，单独1人。这什么情况？长生仙子看上了一个筑基期小和尚。感谢玲珑宗仙祖保佑，念生他终于想明白了。一休贤侄，你师父慧海禅师最近身体怎么样？回宗主，只是最近有所感悟，所以才让小僧前来。不卑不亢，果然是名师出高徒。你们年轻人的事情，我们这些老一辈就不干预了。100年之后，等你境界稳定了，记得来玲珑宗提亲。宗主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。年轻人做事不要这么婆婆妈妈的，更不要因为自己实力暂时弱那么一点就不好意思。俗话说得好，女大3抱金砖，女大30送江山，女大3000位列仙班。我这关门弟子虽然大了你50岁，但这对修行之人来说不是什么大问题。至于你师父那里，我赵德珠亲自去说。罢了，还是等和长生师叔单独见面的时候再解释清楚吧。师叔，事情就是这样，这个木条不是我的。这里原先真的是个棺材铺，你要相信我。从今以后，无论谁问你，你都不准提陈长生这个名字。若是你敢透露半个字，你的命可就保不住了。师叔，师放心，小僧绝不外传，绝不外传。长生师叔好像认识陈长生，而且看样子好像还认识了很久。可是小僧经常来这里，若是有心人调查，应该会查到一些蛛丝马迹。
到时候小僧该如何回答？你们之间的经历可以如实说，但要有人应去相貌和名字。你就说他自称送葬人。小僧知道了。那小僧还能见到他吗？应该会吧，毕竟他是一个很念旧的人。左青龙，右白虎，前朱雀，后白虎，果然是一处风水宝地。80年寿元只剩2年，该继续沉睡了。系统，这方法真的能行吗？能不能行，宿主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失败的结果，无非就是浪费一点药材而已。也对，就算失败了，我也没什么损失。系统，哟，宿主，您这造型真别致啊！成功了，比预想的好。那当然，也不看是谁出的方案。哈哈哈哈！上品木灵根，人造灵根可行，再不用怕大能研究了。系统，打开面板。系统，属性怎么倒退了？我沉睡前是炼气4层，沉睡灵力流失，属性会退化。把80点全加到防御上。系统，91防御能扛什么修为？筑基中期之下，无法破防。够用了，足以保命。这次我一定能成功突破炼气9层。妖族的人怎么会来这里？我这里也没什么宝贝啊。80年药灵的回春草，原来是被这株灵草引过来的。大爷饶命啊！小女子误闯宝地，不知道有大爷在此修行。小女子瘦巴巴的没几两肉，而且肉酸，吃了还塞牙缝。你这话说的，我没吃过，怎么知道你的肉是酸的？而且你看上去挺水灵的，应该口感不错。我一点都不水灵，就是有点婴儿肥而已。其实我可瘦了，全身上下都是皮包骨，你要是吃了我肯定会硌牙的。放心吧，我没有要吃你肉的意思。你不是不化骨？哼，尸身100年不腐而化为浆，1000年不灭则为不化骨。不化骨以怨念为力，以血肉为食。如果真有这种传说中的不祥出现，你现在恐怕连渣都不剩了。晚辈打扰了前辈清修，还请前辈恕罪。你怎么会一个人来到此处？你的族人呢？回前辈，晚辈乃是流浪至此，身边并无族人。今夕是何年？此地又发生了何等变化？如今乃是大前380年，此处一切安好，尚未发生什么大的变动。不过晚辈听说，东边300里之外，上清观有化神大能现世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上清观距离玲珑宗大概有1000多里的距离。想不到我居然传送了这么远。念在你是无意之举，便不再追究你的过错。离开吧。晚辈谢过前辈，不杀之恩。前辈，您不赐晚辈一些机缘吗？谁告诉你的？传闻中都是这样的呀。都说狐狸狡猾无比，这么单纯的自己还是第一次见。也罢，你我相遇即是缘分，那便赐你一些机缘吧，给你讲解一些筑基时的心得感悟。缘尽于此，你走吧。多谢前辈指点之恩，狐媚娘永生不忘。
我虽然防御无限，但是攻击力为零，估计连那只小狐狸都打不过。至于那心得感悟，则是从小和尚那里听来的。念生已经过上了他的生活，我也该寻找下一个目标了。陈长生，清风师兄，有什么事吗？长生师弟，你来上清观10年时间，你依旧在炼气9层徘徊，你到底还想不想筑基了？哎呀，筑基这种事情急不得，慢一点总没什么大错嘛。我看你空有炼气9层修为，连7层的外门弟子都打不过，你到底想蹉跎到何时？修道随心，何须利益强求？争斗之事有师兄足矣，不必劳我费心。师兄别为难我。少跟我打马虎眼！筑基是师傅的吩咐，无量秘境即将开启，师傅特意为你争取了名额，这次你躲不掉。长生，你入我上清观有多少年月了？回师傅，弟子入观已有10个年月了。10年前，师祖出关，偶遇路过的你，一眼便认定你与道有缘，将你带回观中，破格赐你内门弟子身份。哎呦，师傅，骨头要断了，您轻点儿。你是否与道有缘，为师不敢妄下定论。但你是否能给为师解释一下，后山那块放了300年的雷击枣木，为什么会变成棺材？师傅，小师弟完全是无心之举，您就原谅他这一回吧。无心之举？我从未告知你雷击木的核心阵法路线，3年来此物安然无恙，偏偏昨日就成了棺材。你倒说说，何种无心之举能悄无声息破掉我的护山大阵？哎呦，师傅，那雷击木闲置多年，虽材质珍贵，以您如今的修为，已然用处不大，略显鸡肋。此物用处如何，轮得到你智慧？我留着它是为雕刻3清圣像。道在人心，3清泥塑即可。想让旁人懂我道门，何须外物？存心邪僻，任尔烧香无点意。浮身睁大，见无不败，有何妨？好，小师弟果然是与道有缘。这22个字，尽显我道门风采。悟性尚可，但实力却是狗屁不如。雷击木的事情暂且记下，若是不能在无量秘境筑基，小心你的腿！现在赶快给我滚！看到你们就心烦。师兄，你的灵力在后些，风力太大，都让我无法专心看书了。长生，你整日捧着书本，到底都在看些什么书？只要是书，我都喜欢看。我不仅看书，更想看遍世间万物。可天地辽阔，纵耗时千年万年，也未必能尽收眼底。所以我先读书，再观天地。著书之人，爹是将毕生所见、所感、所悟凝于笔墨。读完一书，便算是窥见一人一生，虽难知全貌，却也能得其精髓一二。那你看了这多书，对你有帮助吗？当然有。如果不看书，我怎么能解开师傅的核心阵法？可我记得藏经阁并没有师傅的阵法点数集啊。藏经阁没有，我是在书坟发现了师傅当年留下的笔记和感悟。书坟？小师弟，你该不会把书坟里的书都看完了吧？明月师兄莫也说笑，师弟我才入门10年，何谈看完？不过我已经看了3/10了。3/10？书坟里书籍的3/10恐怕有40万之巨吧？书坟里共有藏书983521套，这些年来我一共看了286385本，勉强有3/10吧。哎呦呦呦！这不是元神上人吗？50年没见，你居然突破到了元婴中期了，
真是可喜可贺。哼，贫道不想和你这种素皮之人有过多的交流。元神道长，你好歹也是道门中人，脾气怎会如此火爆？虽然我的境界比你高那么一点点，徒弟也比你的徒弟厉害那么一点点。我知道你眼红我收了一个好徒弟，200岁不到就已经是元婴后期了，这种天赋整个大前皇朝也没出现过。如果不是实在咱俩的交情，我高低得帮你找一个。老子有更好的，我的徒弟100岁之内就能达到元婴后期，你等着吧。不行，越想越气。清风，等一会儿你带着你师弟他们进去，我再去和赵德秋那个王八蛋理论一番。师兄。不是说玲珑宗有一个叫长生仙子的天才吗？怎么没有看到他的身影？长生仙子去大前国边境了，不只是长生仙子去了，就连天佛寺的一幽师也去了。一息禅师，一息禅师是天佛寺的继承人，也是大前皇朝仅次于长生仙子的天才。他100岁出头便已经达到了金丹后期，据说是最有望超过长生仙子。曾经那个胆小心善的小和尚，也成为了独当一面的人。那他们去边境做什么？大前国与夜月国在边境对峙已有数十年了，最近几年摩擦越来越频繁，已经到了一触即发的地步。既然到了这种地步，难怪两国天才都被派往边境。别多想了，这等国战只有金丹境能参与，等你结丹，仗早打完了。无量秘境马上开启，快跟你远山师兄进去。长生师弟，这是哪里啊？上清关共有9名内门弟子，而九师兄远山是上清关出了名的胆小，今年才13岁，但他天赋了得，乃是罕见的水火双灵根。远山师兄，你好歹也是筑基中期，不要这么胆小好不好？长生大哥，我3岁就被带上山，外面的事哪有你懂？那你肯听我的吗？那当然，你去偷师傅的雷击木的时候，还是我给你把风的呢。既然听我的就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采花吧。采花？长生大哥，我们采花干什么？酿酒，这是无量秘境的百花海，4季之花都在此生长，需取4季新鲜百花酿造，条件太苛刻，我一直没酿成，现在是天赐良机。可是师傅是让我们进来寻找机缘的，我们在这里采百花酿酒，出去怎么跟师傅交代？往东30里有座残破青铜古殿，机缘就在那儿接受考验。消息不止我知道，去了少不了一番争斗。现在有2个选择：一，去古殿跟人拼命；二，陪我酿酒。师傅和3师兄好酒，有百花酒奉上，应该不会挨罚。时间一点一点过去，进入无量秘境的众多天才们都在拼命地寻找机缘，并且为了这些机缘打得头破血流。反观我们2人，日子却过得悠闲自在。早晨采下带着露水的花瓣，中午躺在花海中仰望天空，下午的时候则是根据古法复原百花酒。长生大哥，你快来看，这是什么？怎么了？这里有块带花纹的石板。这东西体积不小，挖出来看看。长生大哥，这是什么文字？我怎么看不懂？2000年前的文字，你当然看不懂。2000年，大秦皇朝才1800年，这是……闭嘴！有些字我也不认识，让我想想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我们真是走大运了。长生大哥，这上面写了什么？一个人的生平简介：无自由修行，胜756场，战3981场；80岁时胜1325场，负3173场；200岁时战1650场，胜985场，负780场；500岁时战130场，胜115场，负15场；1000岁时9战9胜，蓦然回首，天下再无敌手。呜呼！生平求一对手而不可得，诚寂寥难堪也。偶寻得一处洞天，欲孤独终老，然再三思量中，另选他地，不愿一身传承断绝。长生路漫漫，非心诚者不可得。长生大哥，这人也太厉害了吧！一辈子居然打了这么多架，不过为什么他越到后面打得越少呢？当然是后面能和他交手的人越来越少了。9战9胜，虽然只是简单的4个字，但却也怎么也藏不住他的兴奋。想必这9场战斗，定是他一生中最满意的战斗。既然那位前辈留下了传承，那这里为什么没有设下考验？无量秘境就是最大的考验，这里50多年过去，宝贝还是没被拿光。面对取之不尽的宝山，谁会来在意这片花海？修行问道，最怕被外物迷惑。长生大哥，那这位前辈叫什么名字？不知道，上面没写，打开看看，说不定有线索。长生大哥！得此机缘，证明尔等尚未被外物所迷惑。无善拳法，
此套拳法蕴含了吾之毕生所学，望后世之人好好珍惜。此拳法不重招式，而重于意。晚年迎战9人，9拳出，9人败。后世习我拳之人切记，拳法可以输，但拳势不可弱。一拳打出，定要叫对手肝胆俱乱。敢问前辈尊姓大名？世人称吾百拜仙尊。多谢仙尊赐下机缘。敢问此拳法叫什么名字？在我手中是我的拳法，在你的手中便是你的拳法，故拳法无名。长生大哥，我结丹了！我竟然从炼气9层直接达到筑基圆满，距离结丹也只差1线之隔。长生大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1个时辰不到就结丹了？我们酿酒花了2个半月，学习仙尊前辈的拳法又花了2个多月。还是快点收拾东西吧，搞不好马上就被排挤出秘境。六师兄，怎么只有你一个人来？师傅和大师兄他们呢？边关告急，师傅和大师兄他们2个月前就已经去了。你们2个看样子都有不小的收获，这样我也放心了。接下来这段时间，上清宫由你们2人执掌，我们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六师兄是出了名的稳重，能让他如此急切，边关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大前皇朝和夜月国的战争已经持续了整整20年，师父不仅把上清宫一半的力量抽作走，甚至在第5年时，连闭关已久的化神槁祖都前往了边关。这场战争已经持续20年了。昨天说的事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不行。为什么？10年前你说，等你看完书本里的书就准许我去边关，现在书本里的书已经被你看完了，我为什么不能去？你可别忘了，我才是上清关的代理关主。20年了，原先那个事事都要问我的小屁孩，现在终于敢跟我拍桌子叫板了，不错，有长进。七师兄死了，5师兄瞎了，最疼爱我们的大师兄断了一条手臂。长生大哥，我现在已经是金丹后期了，我可以帮到他们了。我真的不想再看到师兄们出事了。边关的情况这些年自己一直在关注，大前皇朝的情况并不是很乐观。师兄，13师兄回来了。3师兄，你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上清关关主，9师弟宋元山为上清关副关主，上清关大小分关都全部收车3000里。3师兄，师傅他们呢？夜月国不知为何，元婴期大能突然暴增1倍以上，师傅被3位元婴后期围攻，最后陨落在大前皇朝战败，以边关为开始，割地5000里赔偿给夜月国。师傅的尸体呢？
你为什么不带回来？你是想看着师傅的尸被人炼制成傀儡吗？别摇了，再摇三师兄就要被你咬死了。你伤到了根基，我本领有限，救不了你。夜月国的攻势如此之猛，他们的目标绝对不会是简单的5000里，他们应该是想吞并整个大千皇朝。远山天赋不错，就是还有些孩子气。这50年要好好教导，上清观的未来在他身上。长生，你要干什么？我去给师傅和师兄他们收尸。说来不怕师兄你笑，没来上清观之前，我的老本行是卖棺材，而那雷击木棺材也是我提前为师傅预备的，现在正好用上了。大家都以为长生之后便能得到大逍遥，殊不知长生才是最大的痛苦。世间如苦海，长生就意味着永远要漂浮在这苦海之中。师傅他们脱离苦海，我们应该为他们高兴。我以前记得三师兄你说过修仙界的一个故事，并且还以此来下远山。你说修仙界有一个神秘的存在，他专门给那些寿元已尽的人收尸，一旦他出现，那就意味着死亡天来临。这个神秘的存在，只知道他叫送葬人。另外，你还详细的调查过此事，你发现送葬人的第一次出现是为100年前的血魔老祖送葬。除此之外，送葬人还和天佛寺的一眼禅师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。对此，我只想说，送葬人没有你说的那么恐怖，他只是一个卖棺材的。长生大哥，你还会回来吗？我为你们都做了一具棺材，等你们用到它的时候，我会再回来的。远山，过段时间你对外宣布，就说上清观的关门弟子走火入魔而死。为什么？长生大哥他不是活得好好的吗？照我的话做就是了。长生他有自己的路要走，上清观与他的缘分已尽了。能入道门者，皆是6情缘浅，却又重情重义。旁人不懂他，我们不能不懂他。我那爱面子的师傅呀，你平生这么爱面子，死了又怎么会容许自己身处异国他乡呢？就让我这个做徒弟的带你回来吧。师徒一场，这次就不收你零食了。人族入城需交3枚铜钱。没有显现修为，果然是对的。这样的小城城池都有金丹修士坐镇，夜月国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强？你听说没？咱们妖王的女儿要公开选婿了，只要是筑基境以上的都可以去。妖王是高贵的银月狼族，你觉得咱俩有资格成为妖王的女婿吗？没资格归没资格，去见识一下也不错嘛。听说狐族准备了一具元婴境傀儡作为贺礼呢。我也听说了，当初为了杀死这个修士，狐族整整出动3位元婴后期的老祖呢。狐族作为夜月国的强族之一，我该怎么从他们手里把你弄过来呢？好像就只能牺牲色相了。启禀妖王，公主逃跑了。那还不快派人去找！若是我女儿掉了一根狼毛，你们提头来见。这么喜欢嫁人，你自己去嫁吧，本姑娘不奉陪了。到底该用什么当聘礼呢？前辈救命！他们要杀我！不是，这种情况你不是应该英雄救美吗？你就这样直接跑了，难道你就没有一丝丝好奇心吗？不是，你赖着我干什么？前辈，他们2个要杀我，还请前辈出手相救。呸！少用这种拙劣的演技来骗我，他们根本就不是来杀你的，你指定是那个大户人家的小姐偷跑出来。既然被你看出来，
那我也就不装了。如果你不带我逃跑，我就说是你将我诱骗出来的。别白费力气了，这道如影随形符是元婴期修士炼制的。你与其在这浪费时间，还不如跑快点。这位姑娘，我不想掺和你的家里事，你不要再缠着我了，好不好？我想怎么做就怎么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有能耐你就打碎我身上的防护罩呀！既然你这么不识好歹，那你可就别怪我。这是上清观的血盾，你是人族。恭喜你猜对了，不过没有奖励哦。大哥，现在怎么办？还不快去追！公主被人族带走，要是出了差池，我们就等着被灭族吧。阵法起！哼，就凭你这阵法，别想困住本姑娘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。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这阵法的功效很简单，那就是压制妖族的血脉，让其现出原形。不可能！如果人族这样真的阵法，大前皇朝早就拿出来用了。哎呀，你这妖族丫头怎么一点常识都没有呢？这种类型的阵法当然是有限制的呀。解开禁制的方法是什么？想都别想，我不会告诉你的。有胆子你就杀了我！我当然没那个杆子杀你，但我可以把你的毛给剃光。你敢？我为什么不敢？我告诉你就是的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坏呀？你这身家还蛮丰厚的嘛，一般的元婴境修士都未必比得上你。东西都给你了，现在你可以放我走了吧？如果你还嫌不够，我可以给你更多。我爹是……我不想知道你是谁，也不想知道你爹是谁。你如果不说，我办完我的事情之后，自然会将你放了。你明白吗？明白就好。接下来，我给你做一点点小改造，保证让你改头换面。你说什么？月儿被一个人族带走了。狼王息怒，狼王饶命！哼，本王饶你们一命，滚下去领罚吧。多谢狼王。龟老，这件事你怎么看？月儿被人带走之后，老朽就第一时间算月儿的下落，但是推演出来的结果只有混沌一片。这样的手段，绝非金丹期的修士可以做到。能干扰天机的存在，起码是化神期的修士。带走月儿的人，看样子是有备而来。我担心带走月儿的人是冲着那件事儿来的。夜月国一举攻下大前皇朝半数国土，很难不让人起疑心。而且妖族内部似乎并不是很团结。不只是剑齿虎一族吗？狐族也印动频频，他们似乎知道月儿才是所有的关键。哼，既然他们这么想玩，那就陪他们玩玩吧。正好也让他们知道，谁才是夜月国的王。上等腰带，腰带，上腰带。松口！不松！你还我洁白如雪的狼毛！和你说过很多次了，这墨汁是我特制的，根本洗不掉。要想恢复毛色，只能把你的毛剃光，然后等新的毛重新长出来才行。另外，看你这么难过，我就给你起名小白吧，以此祭奠你那已经消失的毛色。太欺负狼了，你给我等着！玲珑宗的长生仙子和天佛寺的一休禅师在你们境内消失了，是被你们杀了？能杀早杀了。大前最难缠的，他俩算一号。谁能想到他们居然套我话？只是随口一问，不想说就算了。真是随口。血遁术是上清观不传之秘，非内门不传。天佛寺、玲珑宗、上清观、大前的三大支柱彼此关联。你突然打听这两人，当我傻？你聪明，但你说漏了。血遁是上清观秘术，外门弟子都未必知道，你却一清二楚，怎么解释？我凭什么告诉你？不过我对你也好奇，上清观的事你门儿清，该不会是那个叛徒宋董山吧？
清风明月已死，李近水重伤逃走，你肯定不是他。阵法造诣这么高，第9真禅，你是宋远山？你对上清院是真了解，比大前修士还了解。看来大前果然出了叛徒。没错，就是出了叛徒。你猜是谁？不猜，皇朝更迭是我无法改变的事情。我只想把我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。哎呦，原来打的是这主意，可惜你办不到。元神上人的尸体，狐族已经练成傀儡了。狐族里高手如云，还有化神修士坐镇，你一个小小金丹能怎样？不如放了我，本姑娘心情好的话，兴许能把尸体还给你。多谢你的好意，但在没有确定自身安全的情况下，我是不会放了你的。你身上没什么长辈留的标记吧？你猜？我查了很多遍，没找到标记，但也难保有些手段我看不出来。为求稳妥，我在你体内种了87道禁制，一旦我出现了意外，你会瞬间死于非命。你敢？不是敢不敢的问题，我已经这样做了，不然你以为我为什么一直抱着你？诸位皆知，我完颜阿骨朵有一独女完颜月，小女已到婚配之年，我欲择天下英才，许配于她。启禀狼王，在下对完颜公主仰慕已久，愿意一试。林兄，在下也对完颜公主仰慕已久，我们恐怕要公平较量一下了。虎战，我怎么不知道你仰慕完颜公主？你该不会是信口胡说的？心存爱慕，未必像林兄那样闹得世人皆知。我狐族知书达理，怎会做那有违礼数之事？哼！等一等，我也要参加。抱歉，请让一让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有点急事。人族陈长生拜见狼王，在下虽未见过公主，也想参加此次大会。人族滚出夜月国！人族不配参加，简直就是个笑话。你想迎娶我的女儿，你凭什么？凭在下一颗真心。人族参加妖族招婿大会需要莫大勇气，我来了，难道还不足证明心意？好一颗真心，就冲你这颗真心，本王允许你参加招婿大会。明日便是招婿大会的考验，至于是否能成功，那就要看你的本领了。鬼老，这位人族远道而来，安排他去胡府住下。遵命。见过胡兄，这几日恐怕要去府上叨扰了。陈兄有如此胆识，真是令在下佩服万分。能与陈兄同住一个屋檐下，这简直是天大的幸事。你们狐族总是喜欢做这种丢脸的事情。这人的装扮一看就是大前皇朝来的手下败将，如何有资格站在我等面前？林虎，脑子不好就别出来丢脸。大前皇朝是夜月国手下败将不假，但败的是大前皇朝，不是人族。你这番话若被人族大能听去，引起两族大战，你担得起？光天化日之下，妖族内斗，你们是想让外族看笑话吗？哼！陈兄，不好意思，刚刚一不小心提到你的伤心事了。虽然夜月国正与大前皇朝交战，但是我狐族一向亲近人族，还望陈兄不要介意。无妨，胡兄快人快语，在下怎么好意思斤斤计较呢？陈兄，这是你饲养的战种？这倒不是，我在路边遇到的，看他瘦骨嶙峋流落街头，一时心中有些不忍，所以将他带在了身边。原来如此，陈兄真是宅心仁厚呀。回狼王，那个人族已经送去胡府了。月儿被人族带走，招婿大会上又冒出一个人族，龟老以为这两人可有联系。此人来历不明，出现的时机又凑巧，与公主失踪怕是脱不了干系。但以他金丹修为是没法隔壁天机的，多半是探路的马前族。目前公主下落未明前，我们不可轻举妄动。言之有理，此事就劳烦龟老调查清楚，我倒要看看背后是何人在指使。遵命。女儿被人抓走，幕后之人还派一个金丹期的人族修士来羞辱自己，
若是抓到那幕后之人，自己一定要将其碎尸万段。前辈，您还记得我吗？我是媚阳呀。原来是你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前辈，进屋说话，此处不是说话的地方。前辈，你不应该来夜月国的，夜月国是是非之地。你这小狐狸知道不少事，但与我无关。我的目的很简单，只想迎娶完颜公主，其他一概不管。前辈，招婿大会是场骗局，留下对你没有好处。骗局？有意思。狐族、虎族都参加了，怎会是骗局？况且就算真是骗局，你一个小小狐妖如何得知？前辈，当年若非你赐下机缘，媚娘永无筑基之日。但骗局内情我不能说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招婿大会的地点会定在夜月国禁闭，那个地方若无关键之物在手，十死无生。狐族、虎族已拿到关键之物，5年前两国大战，有2位人族掌握了些秘密，被夜月国大能追杀进禁闭。若他们还活着，便是前辈唯一的生路。叛徒！本姑娘一定要将他碎尸万段！小白，现在能说说夜月国的秘密了吗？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长生仙子和一休禅师吧？想都别想，杀了我也不会告诉你。我夜月国迟早会灭了大钱。你们是否要灭大钱国我不管，我只想把师傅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。如果只是想带回故人的尸体，你至于费这么大的劲吗？现在我甚至怀疑你和我的偶遇也是你早就安排好的，你就是心存不轨，企图颠覆我夜月国。随便你怎么想，我要睡觉了。大胆！你居然敢让我睡地上，你信不信我杀了你？别睡了，我们要出发了。陈兄，昨日休息的可好？昨晚我睡得十分香甜，多谢胡兄款待。对了，我带小白参加试炼，不影响吧？不影响。此次试炼不限手段，当然也包括战宠。陈兄，请跟我来。胡兄，此处是何地？此乃夜月国禁闭，也是招婿大会的试炼场所。禁闭深处有一朵彼岸花，谁能摘下，便有资格迎娶公主。原来如此，怎么不见其他参赛妖族？他们已经进去了。陈兄，我们也走吧。胡兄，此处瘴气非比寻常，在下有特制解毒丹，你要不要来一颗？陈兄不说，我差点给忘了。此处瘴气厉害无比，哪怕是金丹修士也不能。不过我狐体质强悍，所以就不用浪费陈兄的丹药了。原来如此，胡兄，那我们直接出发吧。好的，陈兄。一休，你的无悲国法扛不了多久了，还不投降？狼王，你让妖族借用如此不祥的力量，到头来只会给妖族带来灭顶之灾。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我为何要回头？力量就是力量，何来正邪之分？本座300年才将禁地封印撕开一道裂缝，虽只一道缝，溢出的力量却超乎想象。夜月国修士才暴增1倍以上。虽然你我种族不同，但我十分的欣赏你。只要你肯弃暗投明，我愿助你突破化神境。龟老，还没有查清楚那个人族的来历吗？回狼王，大前皇朝内并无他的记录，或许他用的只是化名。且容他再嚣张几日，等血祭完成，不管是人族也好，妖族也罢，所有人都要对我俯首称臣。两位，我觉得你们与其想着怎么弄死对方，不如好好的看一下这些遗迹。少在这故弄玄虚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今日就是你陈长生命丧之时。我知道你想杀我，但是你能不能等一下再杀？没看到我在研究东西吗？什么叫等一下再杀？我现在是要杀你，你严肃一点好不好？胡战，你什么意思？
你是要帮外族吗？灵狐，杀人这种事什么时候都可以做，但你别忘了我们来这儿的目的。陈兄，研究了这么久，可看出什么端倪了？胡兄，可知无量秘境？无量秘境略有耳闻。无量秘境和这里有什么关系吗？关系恐怕很大。无量秘境中也有一座青铜古殿，这在大陈皇朝不是秘密，但夜月国境地也出现类似之物，胡兄怎么看？无量秘境由大前皇朝掌控，非人族不得入内。若非陈兄说起，我还真不知此事。这些青铜古殿上的花纹颇为奇特，若是二位不着急，在下可以尝试破译一下。陈兄有把握？我妖族不少长老也尝试破译过，但皆是无功而返。书看多了，便能知道很多事。两座青铜古殿加在一起，说不定还真有办法破解。曾经的文字早已消失在岁月里。原来如此，陈兄，你有发现了？这上面的东西并非文字，而是一幅残图。文字会出现断切，但图画不会。在很久以前，每过一段时间，天空就会降下巨手，抓捕地上的生灵。地上的生灵拼命反抗，但始终无济于事。终于在有一天，有个人发现了一股强大的力量。刚开始，万物生灵还以为这股力量是上天的恩赐，可是后来，万物生灵发现这股力量比太空中的巨手更加危险。怎么到这里就结束了？你还有其他花纹吗？整幅图画我们只凑齐了1/10，想要凑齐完整的故事，我们需要凑齐18座青铜古殿的花纹。看在我帮你们解开疑惑的份上，能不能让我把话说完再动手？你的悟性和天赋放哪儿都是宝。我唯一想不通的是，你为何要来夜月国参加招婿大会？这时候就别用仰慕公主糊弄了。我确实是有别的目的。夜月国修士为何突然倍增？大前的叛徒到底是谁？所有的线索看似好像有关联，但却始终缺少了一个关键性的东西。直到现在，我终于找到了这个关键。此外，此处的古殿是有人故意损毁，毁去的恰好是万物界中不祥之力的那部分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杀我，还轮不到你们。哈哈，好，如此青年才俊，简直是世间罕见，真让本王刮目相看呐！启禀狼王，此人乃是奸细，我等正准备将其献给狼王。你们狐族尽会耍小伎俩。当初怂恿虎族追求月儿，无非想借月儿探知背后秘密。现在秘密知道了，还不满意？你们是妖族的未来，如果你们现在弃暗投明，我可以不杀你们，而且还能赐予你们机缘。拜见狼王。哼哼。陈长生，我很欣赏你的才华，说出幕后主使，并且归顺于我，我饶你不死。狼王恐怕要失望了。
我背后的人，你永远想不到。另外，据我所知，获得那股力量似乎要进行血祭吧？狼王现在还没杀我，应该是不想浪费吧？陈长生，我很欣赏你的才华，说出幕后主使，并且归顺于我，我饶你不死。狼王恐怕要失望了，我背后的人，你永远想不到。另外，据我所知，获得那股力量似乎要进行血祭吧？狼王现在还没杀我，应该是不想浪费吧？你果然知道很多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让你如愿吧。没了月儿的血为引，这血池恐怕无法助我突破化神期。龟老，真的就没有其他办法了吗？回狼王，老朽确实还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吃了你，我就能突破化神境。别白费力气了，我能助你达到化神圆满。自然也有反制你的办法。你为什么不怕我？师祖，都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是不愿意显露真身吗？呵呵，还是被你猜出来了。不愧为上清观500年来最杰出的弟子。不枉我亲自将你引入宗门。不远千里来到夜月国，真是难为你了。跟师祖说说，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自三师兄传来噩耗，我便百思不解。夜月国修士暴增不假，但师傅他们皆是资深修士，绝无全军覆没的可能。我起初百思不解。上清观御敌行踪为宗门绝密，连大前帝王都无法禁止，皇朝叛徒绝无可能覆灭全部。唯一答案便是内奸出自上清观。我遍疑全观，甚至揣测过师傅假死，却万万没料到叛徒是您师祖。您乃化神大能，位高权重，夜月国根本无力收买，合情合理。那你又是何时笃定是我？我也是刚刚才敢确认。来到夜月国之后，我碰到了一个妖族，他熟知上清观不传秘术血遁，对我观内情了如指掌。却唯独不知我的存在。我虽声名不显，但稍加探查便能查出踪迹。这足以证明叛徒出自上清宫，且身份极高，刻意抹除了我的讯息，护我周全。为此，我特意试探，招婿大会当众展露真名。可时至今日，夜月国依旧不知我的身份。我曾在上清观书坟寻得一本500年前的无名游记，书中详细记载了夜月国禁闭的秘密。师祖，原来您500年前便已心生谋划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招你入上清观，真是我这辈子做过最正确的事情。我500年的布局，你短短5年就解开了。你的悟性可谓是旷古烁今。为什么？您若只求力量，
甚至想另立皇朝。师父他们定会誓死追随，您为何非要痛下杀手，屠戮同门？大钱是我的过往，上清观是我的心血。我本不愿牵扯门中之人，奈何他们太过迂腐。当发现这个秘密之后，他们不支持我，反而将这个秘密说了出去。我布局了500年，不允许有人坏了我的好事。对了，你怎么知道获取那股力量需要血迹？师祖，无量秘境，你估计不知道去了多少次。我藏私了一部分花纹，难道你看不出来？是我糊涂了。以你的性子，藏私也在情理之中。你身上有一股就连我也没有的淡然气质，没有凡人身上的那股忙碌劲儿，也没有修士身上的那股长生执念，仿佛这世间的一切都不过是过往云烟。但如今机缘就在眼前，只要你我联手，便可凌驾众生，走得更远。怎么，你也觉得这股力量是不祥吗？这个你放心，看守青铜古殿的18个种族，正是过滤这股力量最好的工具。师祖，我来夜月国的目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把师父和师兄们的尸体带回去。你终究还是和曾经一样，但你也应该知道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弟子知道，请师祖看在过去情分上，成全弟子。哼哼。送葬人有点意思，不过你觉得你能活着回到上清宫吗？这点把握弟子还是有的。哦，你有什么样的把握？哼，师祖，你听说过百拜仙尊吗？孽障还敢现身！义兄，你还在等什么？师祖，弟子是卖棺材的，终有一日，弟子会来给你送葬的。别躺着了，快起来接着跑呀！祖宗，我刚刚施展的是天佛寺的秘术，使用一次消耗10年寿元，现在已经能不能让我缓口气味啊？贫僧只是一个小小的元婴期修士，不是化神大能，用一次折寿10年，
但化神圆满的完颜阿骨夺在蚁化真人手里一招都走不过。等他来了，你不用折寿，直接没命。他要是能追过来，就让他杀吧，再跑下去，不用他动手，老子就没命了。真能跑，短短时间就跑到万里之外了。我的好徒孙，你可千万要躲好了。若是让师祖找到你，你恐怕就小命不保了。长生，咱们能不跑了吗？谁知师祖有无秘术能寻到我们？稳妥些，先跑2万里再说。别说话，抓紧疗伤。伤好了换你带我跑。这回不用跑了吧？已距夜月国3万里了，羽化真人便是神仙也寻不到我们了。差不多了，隔了一整个皇朝，他想来抓也难了。既然你说没问题，那大概就是没问题了。对了，你当年念生呢？师叔他老人家不见了。不见了？什么意思？就算你说念生已遭毒手，我也理解。不见了算怎么回事？宗门得知羽化真人叛国后，就派我俩探查禁地秘密，想扭转战历史，遭人发现。完颜阿骨朵召2位化神老祖围剿，本寺与灵宗老祖前来救援，却仍无法突围。最终2位老祖以性命为代价，强封大半力量。我问的不是禁地情况，我问的是李念生是死是活。本来以为我俩马上就要生死道消，谁料师叔在青铜古殿里发现了一座残破上古传送阵，勉强修补还能用。然后呢？别告诉我你独自断后让念生先走。那传送阵是残破的，我在传送途中调出来了。后来我躲在封印的裂缝当中，只要他们想杀我，我就摆出同归于尽的架势。那青铜古殿中的传送阵通往哪里？不知道。上古传送阵威力大得很，传送距离应该在10万里以上。师叔，你不用担心，他距离化神只差1步，到哪儿都不会轻易出事。对了，你怎么突然就金丹了？我记得你的修炼天赋不是极差吗？还有师叔似乎很早就认着你，你到底活了多久？你哭什么？你爹又不是我杀的，那种情况还能保住命，你该高兴才对。我凭什么不能哭？我最爱的父亲利用我，而且他还死了。碰到这种事情，你哭不哭？谢谢你。为我爹收尸。虽然他利用我，但他终究是我爹。没有你，他恐怕会落个破尸荒野的下场。那个，你爹不会破尸荒野。羽化真人要用你爹的尸体血脉，所以就算陈长生把他埋了，他大概率还是会被挖出来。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？这修仙界我是看透了，我还是打算干我的老本行，卖棺材。大前皇朝我是暂时不打算回去了，你们2个呢？羽化真人掌控了夜月国，夜月国的子民一定会遭受大难，所以无论如何我都要回去。阿弥陀佛，大前皇朝和夜月国皆处在水深火热当中，正所谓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，贫僧愿意以身食魔。说人话。我要带领天佛寺跑远点儿，羽化真人不会放过天佛寺的。哎，对了，那个百拜仙尊是谁？在夜月国要是没有他的熏影，我们可就死定了。要不你透露点线索，我也好去找一下这位前辈。这个你就别想了，百拜仙尊少说也是2000年前的人物，我只是无量秘境发现了他留下来的石棺，本来就是随手试一试，没想到还真的起作用了。那如果石棺不起作用呢？那我就只好投靠师祖了。我虽然是卖棺材的，但我这不代表我想死啊。既然你要回大前，就顺便把我师父师兄的尸体带上。另外，这是我给他们选的风水宝地，你按照这上面的地址安葬就行了。你这么熟练，这些东西你该不会是早就准备好了吧？恭喜你猜对了，从我入上清院开始，
我就给所有的师兄弟准备了棺材和风水宝地，其中也包括了我的师傅和师祖。这么说，你连我的也准备了？是的，但是你要给钱。看在相识一场的份上，我给你打个8折。陈长生，我现在还活得好好的，你这么早就给我准备棺材和坟地，是不是有些为时过早？早点准备，省得到时候麻烦。你又不是不会死，早晚有这么一天的。不是，我现在是元婴境的修士，未来也不是没有可能达到化神境。化神修士就不会死了？你说的还特妈真有道理。真受不了你这个无情的家伙，我先走了。等过个1800年之后，我再来给你收尸吧。小和尚虽然每次都说不过自己，但他其实很聪明的。念生在玲珑宗崭露头角的时候，自己才遇到了他。那个时候念生已经活了60多岁了，稍微推测一番就能得出大概活了多久。活这么久根本不符合常理，但是一休从来都没有问过自己这个问题。听说这个国家叫玄武国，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。先生，这次你一定要帮我，这是我全部身家，只求先生让我弟弟入土为安。生意就是生意，从不谦让。你们兄弟采药为生，正好我缺药材，你拿药材来换吧。里面装的全都是一些低级药材，而且品相不是很好，就算溢价收购，最多也只值3块下品灵石。不错，都是我要的上品药材，我出100灵石收购。请我送葬，最低标准100灵石。最近小店有活动，再送你一副上好的棺材。多谢先生，先生的大恩大德，在下永不敢忘。怎么弄的？我们前些天发现了一株100年灵药，但是那灵药旁边有守护魔兽，我就知道魔兽实力强悍，所以没有动采摘灵药的心思。可谁曾想，二壮居然偷偷背着我去采摘灵药。等我赶到的时候，他就只剩下一具尸体了。这一切都怪我，他是想用灵药为我换取资源呀！一瞬间二拼骨，先四肢后躯干，五脏六腑不能。送葬工作已经完成了，去见你弟弟最后一面吧，尽快让他入土为安。先生，你这会儿的行当也忒多了，除了白事一条龙，还会炼丹看病。前2天又见你在棺材上刻阵法，还不是你们逼的？我本是卖棺材的，结果有人抬来半死不活的人，我能见死不救？谁知他们出去到处宣扬我医术超群，人越来越多，只好开了医馆。开医馆也就算了，你们还非要买我的药，缠了我整整1个月，我只能炼丹。你这手养1个月就好，以后少打架。你炼体3层，人家炼体5层，要不是手下留情，你这只手就废了。先生，这次是我大意了，下次我绝对不会输给他了。左星河拜见先生，我真后悔当初救你，10年了，你年年都来，不嫌烦？若请得动先生，再花10年又如何？只是星河始终想不明白，以先生之才，为何偏居这苦海镇？只要您点头，玄武国可将先生奉为国师。我说了很多遍了，皇都比不上这儿。苦海镇挨着魔兽山脉，每天都有新鲜药材和好木头。我开棺材铺和医馆，这些东西缺不了。都10年了，还是这理由。先生说的是，但玄武国实在是求贤若渴。这次前来星河带了一些东西，相信能弥补先生的损失。先生想要什么，尽可开口，只要是星河能弄到的，无论是什么条件，星河都答应。
这株七星草是玄武国皇室珍藏300年的至宝，这具千年肉灵芝亦是我国耗费巨大代价寻得。至于这玉简，记载的是鼎鼎大名的九转玄功，此功仅存前3层，却已然远超寻常武学，完整版本足以跻身天阶。只要先生肯移步玄武皇都，这些宝物尽数归先生所有。先生，难道这份礼物还不能入您的法眼吗？先生想要什么尽可开口的，只要是星河能弄到件，星河都答应。星河公子不是在下不识抬举，只是你开出的价格越大，在下自认为本领还不到家，公子还是另请高明吧。先生，青铜古殿的消息你也不想知道了吗？你真被找到了？没错。经过10年的调查，10年，终于发现了一些蛛丝马迹。你这个消息可真把我难住了。也罢，陪你走一趟便是。但我有言在先，皇都的事我只能尽力，成不成两说。你在外面等着，我去收拾一下。那星河就在外面恭候先生了。去夜月国收尸花了5年时间，在这玄武国卖棺材又度过了43年。当初三师兄上了根基，最多也只有50年寿元。现如今风波再起，老天爷，你是在提醒我，该去给三师兄收尸了吗？我的师祖呀，收1个也是收，收2个也是收。三师兄如今快死了，你也没必要活着了吧？徒孙花了40年给你准备了一具上好的棺材，你老人家也应该能瞑目了。先生学富五车，依旧手不释卷，如此态度当真是让星河轻巧万分。等到达了长安，星河一定好好的给先生接风洗尘。有什么想问的就问吧。之前不和你交谈，是因为不想插手皇室的泥潭。你身为玄武国的大皇子，若是连这点麻烦都解决不了，那岂不是有些贻笑大方？星河确实有个疑问，人的精力终究有限。先生不但修为精深，还通炼丹、阵法、医术、寻龙点穴，如何做到门门精通？你今年多大了？星河今年正好满100岁。你这个年纪有此修为，算是颇有天赋了。前20年算你少不懂事，可是后面时间，你都做了些什么？80年，2万多个入夜，凡人的一生，你得到了些什么？你今年已经100岁了，却只有一个中年人的修为。修为、权力，还有一位道侣。还有呢，1年12个时辰，你全花在这儿了？怕还有风花雪月、争强好胜吧？在下不是什么天才，也没什么了不得的师承，只是把你们丢掉的那些时间捡起来了，仅此而已。好一句仅此而已，先生这一句话，足以让天下修士无地自容。过誉了。说正事，你父皇还能活多久？还有不到1年时间，父皇修为再高，终究是敌不过天人五衰。前段时间父皇下旨，谁能选到龙穴所在，谁便能继承玄武国的皇位。左皇已经活了2300年，我想他要找的不是龙穴，而是能让人逆活一世的地方吧。这样的地方不是这么好找的。先生，你当真有如此大的把握？能不能成功，要看你们愿意花多大的代价。另外，逆活一世是所有人都想做的事情，但是能做到的人却寥寥无几。你最好劝一下你的父皇，让他打消这个念头。
父皇，儿臣寻遍千山万水，终于在西陵山找到一条上古龙脉。先生，吃食这些还是等一下吧。要不我们先介绍一下龙穴。现在是宴会，吃东西才是正事。另外，你现在关心的应该不是这件事。现在不关心龙穴的事，那能关心什么？你爹快死了，你们9个儿子兴高采烈给他找墓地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先生，现在还来得及吗？亡羊补牢为时不晚，记得动作夸张一点。父皇，儿臣舍不得你呀！男子汉大丈夫，不要哭哭啼啼的，这成何体统？父皇，有道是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如今儿臣即将和父皇分别，儿臣心中不舍呀。你的孝心我是知道的，但生离死别乃是天道，你也不必太伤心。多谢左皇。能不能要点脸？这么不要脸的术你是怎么想出来的？我为什么就想不到呢？朕大限将至，欲寻一处仙源之地，逆活一试。老大，刚才你的弟弟们都展现了成果。敢问左皇，可有地图？左皇，请恕在下直言，这8个地方在我眼中都是垃圾。想要逆活一试，唯有一个地方有几分可能。放肆！你师承何门何派，竟然敢在这里大放厥词！抱歉，这些东西是我自学的。另外，在下的本职工作是卖棺材，同时兼职寻龙点墓以及抛办白事一条龙。父皇，大哥他找个卖棺材的人来敷衍了事，明显就是想破坏您的大计。没错，大哥虽然表面装出一副忠孝的样子，但暗地里恐怕早就觊觎父皇的皇位了。这位先生的职业颇有几分意思，不知该如何称呼？在下姓陈，名长生。长生是个好名字，那不知长生先生可否解释一下刚刚的言论？陛下要找的乃是能逆活一世的地方，这么神奇的地方，要是能被轻松找到，那天下修士就不会因为寿元所烦恼了。这些人上来就夸夸其谈，足以说明他们口中的话都是骗人的。骗人的话可不就是垃圾？有几分道理。那不知长生先生选的龙穴所在何处，到底有何不同？就是这个地方。荒谬！荒古禁闭乃是天下公认的禁忌之地，那里怎么会有龙穴？你意图把陛下引向荒古禁闭，简直是其心可诛！老朽恳请陛下将此子诛灭。长生先生为何会选择这样一个地方？荒古禁闭，生灵勿入，那里可是一个十死无生的绝地呀！禁忌的存在虽无法描述，但有一点可以确定，它的强大到了万物生灵不敢提及的地步。这样的存在所停留之处，必定是最好的。陛下想逆活一世，所需龙穴不可按常来论之。那8个龙穴虽好，但对陛下远远不够，唯有向死而生，硬闯荒古禁闭，方有一线生机。朕今日有些乏了，都回去吧。还有，从今日起，长生先生为玄武国的国师，任何人不得无礼。不是，陛下你不能这样啊！我和大皇子说好了，不担任玄武国任何职务的。这么好的机缘，你居然能说出这种话，你不要可以给我呀！先生，你为何要选择荒古禁地？原以为你比较聪明，能看透局势，没想到现在都没明白，我多少有点失望。先生，此话怎讲？我问你，玄武国谁最强？那谁最了解玄武国？自然是
父皇最强。父皇登基以来，玄武国前所未有的强盛，国土翻了1倍，每一寸土地都是父皇双脚丈量。那么，陛下既然最强，又最了解玄武国，岂会不清楚何处可助他逆活？先生，你的意思是说，荒古禁地是父皇的意思？是的，陛下活了2300年了，之前一直有子嗣，可在最近100年里接连生了你和你的8个兄弟，你不觉得像在交代后事吗？逆活一事比登天还难，陛下恐怕早在数百年前就开始布局了。让你们9个毛孩子找龙洞，不过是场考验罢了。先生，你能不能劝说一下父皇？荒古禁地乃是大恐怖，稍有不慎，整个玄武国都会灭亡的。我怎么劝得动陛下？我只是一个外人，这种事应该你来做才对。这里应该就是玄武国藏书的地方了，你要不要陪我进去看看？我就不陪先生了。玄武阁除了父皇允许之外，其他人不能随意进入。另外，先生切记只能观摩，不能随意触碰里面的。陛下有令，长生先生想要的东西可随意调取，任何人不得阻拦。星河皇子负责带领先生游览皇宫，务必让先生满意。随意调取？父皇是在开玩笑吗？礼贤下山也不是这样玩的呀。陈长生该不会是父皇的私生子吧？不然为什么我们这些亲儿子都没有这种待遇？多谢陛下。先生，你该不是姓左吧？麻烦你不要开这种伦理的玩笑。我姓陈，不是你皇兄，更不是陛下的私生子。既然先生不是父皇的子嗣，那父皇为何会对先生如此优待？难道就因为先生猜到了父皇的心思？这是什么书？这是玄武国的史书，玄武国开国以来的所有事情都记录在了其中。好东西啊！青铜古殿的记载，你就是从这里知道的吧？是的，前不久我来玄武阁调取九转玄功，想请先生出山，偶然间才发现了这个线索。陛下为了请我出来，也是煞费苦心呀。看我干什么？这本书那么厚，内容那么多，碰巧翻开的一页就记载了我要找的青铜古殿。你不觉得太巧了吗？这么说，这件事情是父皇在背后推动。10年时间，你每年都要去找我一次，这样异常的行为，陛下能不关注吗？可青铜古殿的事情，先生只对我一个人说过呀。你一调查，消息就泄露出去了。在长安城，你做什么，陛下能不知道？我突然感觉我像个孩子。先生，难道你知道进入荒古禁地的把握？把握不算多，只有半成。不过你也别小看这半成把握，就算你父皇用整个玄武阁交换，那也是大赚特赚。好了，你可以走了，我要看书了。记得叫人把这里的典籍都抄一份给我。你还真沉得住气。见过陛下。1个月时间你就看了这么多，看样子你很喜欢看书。陛下慧眼如炬。我这人没什么特别爱好，唯独喜欢书本，它能给我带来无穷尽的知识。玄武阁给你了，国师你也当上了，送给你的资源你也是照单全收，拿到这么多好处，依旧贪得无厌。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陛下这话说的不对，
我虽然拿了很多东西，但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。交易讲究的就是一个公平，强买强卖可不行。陛下的实力是毋庸置疑的，但我十分肯定，陛下不会杀我。哼，你凭什么这么有自信？就凭荒古禁地，去那种凶险之地，绝对不能出现任何意外。若是强迫我帮助陛下，想必陛下心中也会有些许不安吧。开出你的条件。我想请陛下帮我杀一个人，至于那半成机会，在杀那个人的过程当中，陛下也会拿到手的。有意思。以你的实力和智慧都杀不了的人，想必不是什么简单角色。你虽然转修了玄武国的功法，但我还是在你身上感受到大前皇朝的路数。我很好奇，你为什么不远万里跑来玄武国？既然陛下想听，那在下就给陛下说说吧。这个故事还要从80年前说起。夜月国禁地一战之后，我逃到了玄武国，然后在这儿待了43年。你不惜冒着得罪我的风险，也要请我出手杀了你的师祖，是为了报仇吗？并不是。当初离开夜月国的时候，我说过要替他送葬，说过的话自然是要算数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说话算话！你把青铜古殿的秘密告诉了我，你就不怕我像你师祖一样，借用青铜古田下那不祥的力量？这股不祥力量我并不关注。在下之所以寻找青铜古殿，是因为有一位故人在青铜古殿当中消失了，我想确认一下他的安全，仅此而已。不得不说，你的要求让我无法拒绝。荒古禁地危险重重，哪怕能多增加一丝成功的机会，我也不会放过。准备一下吧，明日便出发，我的时间不多了。陛下，我哪位师祖50年前就已经是化神圆满了，您真的有把握吗？玄武国辽阔几何，夜月国和大前皇朝加在一起，也只能勉强有玄武国1半的面积。玄武国能有今天，是我一点一点打下来的。大前那样的国家，我都灭了2个。化神之上不敢做的事，我敢！师祖，时隔50年，徒孙终于要来履行承诺了。您老人家应该会很惊讶吧？长生哥哥，先生，你在看什么？看看曾经的故人而已。可是这里距离大前皇朝足足有3万里，先生能看得到他们吗？故人在心中，自然不需要用眼睛看。等你度过漫长的岁月，再次回首之时，你就会明白这种感觉了。相识一场，等那一天到来之后，我就给你打个88折，亲自给你送葬。星河多谢先生好意，但棺材这种东西，还是再等等吧。师兄，你怎么又来这儿了？这话应该我说才对。你现在是上清观的观主，大名鼎鼎的不败道人，抵挡夜月国的攻势还要靠你。如果你出了问题，其他人怎么办？
师兄，你说长生大哥会回来吗？他当然会回来，因为他要给我收尸送葬啊。小师弟是个重承诺的人，如今我快死了，他也就快回来了。走吧，你身上还有很多的担子，不用整天和我这个死人待在一起。你看，师父师兄们都是师弟托一休禅师带回来的呢。至于夜月国禁闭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一休禅师和完颜公主不会告诉你的。我们约定过，要把这个秘密带到坟墓里。师父，好好的上清观，怎么就会变成这样了呢？力量和寿元真的就比得上一切吗？先生，星河刚才得知，大前皇朝已经被夜月国彻底占领了，现在只剩下一些力量在苟延残喘。除此之外，听说夜月国的妖王很多年前被送葬人杀死了。先生，这送葬人真有这么厉害吗？居然能无声无息的在妖族境内杀死一个妖王？送葬人我知道，不过你放心，他不会阻拦玄武国的。先生，此人行踪神秘，而且性格难以琢磨，说不定是那种喜怒无常的杀人狂王，不然他怎么会叫送葬人这么晦气的称呼呢？送葬人是我的外号，我怎么不知道我喜怒无常，而且还是杀人狂魔？先生，你怎么会是送葬人？你别忘了我是卖棺材的，专门给人收尸下葬，有个送葬人的称号很奇怪吗？经过很多人的传播后，原本的真相就会变得面目全非。先生，你要去哪儿？在下不擅长打架，这件事我就暂时不掺和了。我先去办电心事，过段时间就回来。父皇，你为什么不拦住他？你就不怕他跑了吗？他若想走，谁能拦得住？你很聪慧，但你的见识还不够。若有一天你能看透陈长生这个人，就有资格掌控玄武国了。可惜我时间不够了，往后的路你得自己走了。父皇，你真的非去荒古禁地不可吗？或许这世上还有其他办法可以替您延长寿命。小师弟，是你来了吗？三师兄，是我。师兄，你马上就要死了，我还是赶快给你换寿衣吧。等你尸体变冷再换衣服很麻烦的。50年没见了，就不能陪我说说话？都到这地步了，你难道还有什么执念？你知道我的，收尸送葬还行，替人完成遗愿可不擅长。放屁！你师兄我是那种看不开的人吗？生前没完成的事儿，死后也不麻烦别人。我就是想在临死前夸夸你，不行吗？当然行了，三师兄的夸奖我可是很少听到呀。夸奖你那是对你的鼓励，但你也不能太过骄傲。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任凭你生前如何叱咤风云，终有秒之几块木板。当初你用师傅的雷击木做雷击木棺材，我只当你是孩子欣喜，现在才明白，破败的上清观里，你才看得最透彻。伤感的话也说了，快让我看看你给我准备了什么样的棺材。师兄，我给你准备了一具上好的金丝楠木棺材，金丝楠木可保护尸体千年不腐，你摸摸。很好，不枉我白疼你一场。师祖的棺材你准备了吗？也准备了，千年雷击桃木，上面刻画了我所学的所有阵法，保证师祖永远不会诈尸。到时我把师祖和你们葬在一处，你们也好慢慢聊从前的事。还是小师弟你想的妥当呀。师兄，这是我在无量秘境时酿的百花酒，
本来准备一坛给师傅求他手下留情，一坛贿赂你替我说好话，没想到从秘境出来后，事情一桩接一桩，这酒直到今天才送到你们面前。2个人喝1坛确实小气了些，可我总共就10坛，剩下的还得自己喝。你们就将就一下吧，反正你们也不能从下面蹦出来打我。师父师兄们，我还要去把师祖带来见你们呢，先走一步了。父皇，无量秘境已经在我们的掌控之中，现在只差羽化真人所占领的夜月国禁闭了。另外，天佛寺的人想求见父皇。夜月国禁闭，围而不攻，天佛寺的人让他们等着，做事有始有终。这是因陈长生而起，自然要由他来了结。陛下恕罪，长生去处理了一些私事，来迟了。你来的刚刚好，你师祖被我困在了禁地当中。另外，你的故人好像知道你回来了，是先去给你叔祖送葬，还是先去见你的故人呢？当然是先去见故人了。我那师祖虽然在陛下眼里算不了什么，但我可不是他的对手，所以我和陛下还是分兵行动的好。哈哈哈哈哈！我就是欣赏你做事的这股稳妥劲儿。也罢，就给你师祖留口气，让你们徒孙俩好好叙旧。这么猛的吗？修仙界可真危险，幸好我不喜欢打架。长生大哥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回来的。几十年没见，曾经的那个跟屁虫终于长大了。接下来你打算干什么？还能干什么？当然是走自己的路呀。你还是要走？也不算是走吧，每个人都有自己该做的事，也有自己的归宿。我只是去该去的地方，做该做的事。为什么？麻烦已经解决了，上清关百废待兴，长生大哥，你难道就真的撒手不管了吗？重建上清关那是你的使命，不是我的。人与人的命是不一样的，有的人天生适合扎根在某处，有的人则适合四海为家。道门讲究一个缘字，我与诸位的缘分已尽，也是时候说再见了。小和尚，我和你认识的时间最久，我马上就要走了，你就不挽留一下？你是短暂栖息的鸟，飞走是迟早的事。几十年过去了，佛法还是有长进的，继续努力，争取以后成为一代大师。那边的事情结束了，我要去给某个故人收尸了。别看了，这家伙是不会因为某人停留下来的。还能再见到他吗？师祖，徒孙给你打造的这具棺材，你看怎么样？不错，看得出你很用心。师祖，现在都到这个份上了，师祖能不能回答徒身几个问题？可以。无量秘境同样有青铜古殿，你为什么会跑到夜月国来布局？无量秘境下面镇压的东西被人灭了，所以我找到了夜月国。那我再问第二个问题，你杀了师傅他们，你后悔过吗？
些许风霜罢了，修道求长生大道，有些许牺牲很正常。他朝若得脱身法，生吃黄连苦也甜。好一个生吃黄连苦也甜！师祖道心坚定，弟子佩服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弟子送你最后一程吧。若我没有被困住，你没有那么容易杀我。若是道友能再活个1000年左右，或许能与在下一决雌雄。你对青铜古殿研究了这么久，应该知道些什么东西吧？我当然知道，但是你觉得我会告诉你吗？就算我说了，你敢信吗？也对，我敢信。陛下，可有收获？确实有一些。每座青铜古殿应该都有一个传送阵，且彼此之间有着某种联系。可惜这里的传送阵已毁，只能寄希望于无量秘境那座了。若传送阵完好，或许真能进荒古禁地。对了，这应该是你的东西，还给你吧。多谢陛下。百拜仙尊乃是2000年前的人物，陛下可否听说过他的名号？听说过，在我10岁的时候我就听说过他的传闻了。只不过那时候他已经是2000年前的人物了。4000年前，陛下，4000年前百拜仙尊就存在了，那他的实力到底有多强？只凭借一个虚影就镇压住此处不祥和羽华真人，这种手段我做不到。看你一直没提不祥力量的事情，我还以为你不屑借用此处的力量，合着你是搬不开呀？陛下，硬闯荒古禁地这种事，在下不是很擅长，要不等一会儿再进去？硬闯禁地深处只有一次机会，不跟着我，你大概率进不去。青铜古殿的修复是你主持的，你不和我一起，我不放心。看来这荒古禁地没那么……主君列阵！前来！死了，所有人都死了。倾尽整个玄武国之力的计划，就这样以失败告终。前辈，我这可是上好的金丝楠木棺材，在这方圆100里之内，谁不知道我是出了名的物美价廉？这个价钱卖给你，我真没赚多少。你要是不反对，我可就当你同意了。
岁月果然是最强大的武器啊！这么好的丹菇都变成废物了，真可惜。补天膏，这丹方逆天竟然能扭转生死，哪怕是寿元将尽，也能续命7日。这进展还是慢了呀，还好运气不错。30年前帮第一个顾客收尸得到了这本阵法秘籍，要是我能把上面的字儿认全了，估计速度还能快上几倍。左皇，我该去沉睡了，您老人家多担待一下，等我醒来再给你收尸。系统，在荒古禁地沉睡期不会出什么问题吧？回宿主，在沉睡期间，宿主将会拥有无敌状态。另外，沉睡期间宿主的一切生机都会停止，和地上的一块石头没有区别。系统，照你这么说，那我岂不是可以弄一个大大的弹胶，把自己弹出荒古禁地了？系统不建议宿主这样做。在沉睡期间，无敌时间总共只有10个呼吸，10个呼吸过，宿主会被强行唤醒。好吧，那就开始沉睡。沉睡时间160年。这种一成不变的环境真让人压抑。系统，160个属性点全部加到防御上面。还有，你能不能给我弄一个标签呀？不然我根本就不知道我有几斤几两呀。标签添加完毕。这个防御力在外面自保应该没什么问题了。我要是想突破到化神境，估计得修炼10年，这可不划算。这样一来，我体内的灵力就会如同肉类中的水分一样缓慢蒸发。天地绝命阵，就是你了。陛下，为了给你收尸，我可是足足花了90年时间。这把真武剑还有护心镜，我就不客气了。这不是玄武国的九转玄功吗？另外这东西我好像禁闭捡到过一样的。陛下，你这多少有些不地道呀！合着你们祖上早就来过荒古禁闭，而且还带出去九转玄功部分残卷。现如今你死了，这些秘密也彻底被你带进了棺材，多少有些可惜了。丫头，你可真会给我找事。现如今我想找到你，那就必须弄清楚镇守18座青铜古殿的种族是哪些。可千万别传送到巨手那边，不然我可就头大了。孤神在上，请赐神迹于我白无族，护佑万民，香火延续。不是吧？我刚落地就来这么大的场面，还能不能玩了 ？Hello， 请问这是哪儿？天神是天神降临啊！他们该不会是把我当成什么了不得的大能了吧？绅士大人，您慢用。我一个人吃不了这么多，你也来吃点吧。快！既然你不吃，那不如你来教我这里的语言吧。长生、桌子、多、雀、多有。
一夜过去，这里的语言我们勉强能听懂了。这里讲10万大山，只修蛊虫，不修肉体和内丹，但神识难以增强。我因为长年累月研究阵法，神识却比部分化神更强，这才让白墨族大祭司这么尊敬我。好了，暂时就到这儿吧。阿蛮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神使大人，求求你救救白雾族吧，我们快被那些黑巫逼死了。你们和黑木族的事情我不太清楚，但我可以帮你们调停一下。至于能不能行，我不敢保证。谢谢神使大人，谢谢神使大人。这里的白巫族人还真是淳朴，如果换成其他地方，我现在估计已经被抓起来仔细研究了吧。神使大人，前面就是黑巫族的驻地了。白巫、黑巫两族寨子仅隔2、3里，距离很近，两族仇怨深重，这般近的距离却并未开战，实在不合常理。去把你们族长给我叫出来，就说神使大人来了。在敌人地盘这么嚣张，对方还这么听话，你们该不会骗我吧？这人打扮如此怪异，不知底细，我先用神识试探一番再说。竟然伤害我们族长，杀了他！要不要直接放倒众人，然后离开这里？都把蛊虫收起来，不得对神使大人无礼。刚刚是我冒犯了神使大人，还请神使大人见谅。等一下，你为什么认定我就是神使？因为大祭司说你是神使，而且神使大人刚刚也证明了自己的身份。可是据我所知，黑巫族和白巫族应该是敌对关系吧？他说的话你信？我信。这个逻辑好像有点不对呀，你们这情况着实让我有点懵。所以，黑白两巫原本同族，因为快要活不下去了，才将一部分族人赶走。是的。你们遇到什么困难了？3年前，一只雷兽来到了这里，不断吞噬我们的地盘。若非走投无路，谁又愿意把自己的族人赶出去呢？以巫族现在的实力，确实难以抗衡。这样，我帮你们另寻一处栖息地，事成之后，你们也帮我一个忙。多谢神使大人。10万战瘴气横行行，凶兽密布，事在人为嘛。能不能找到先找了再说，如果实在找不到，你们再按照原本的祖训进行就是。敢问神使大人，我要找一座青铜古殿，怎么，有什么问题？神使大人，您说的青铜古殿原本是我们巫族的祭祀之地，可3年前天天就被雷兽夺走了。原来如此，那你们知道雷兽在哪儿吗？我去和他谈谈。我知道雷兽在哪里。阿丽，滚回去！大人说话，小孩子插什么嘴？阿爹，我已经16岁了，我不是小孩子了，我要为巫族出力，我是最合适的人。既然这么说，你就带神使大人去。记住，神使大人是贵客，你要保护好他。阿爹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不会让神使大人出问题的。神使大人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什么时候出发？就现在吧。神使大人，我们不要飞得太高，不然会被凶兽攻击的。神使大人，你能帮助巫族脱离困境的，对吗？我能帮助的有限，真正能救你们的是你们自己。人族修士陈长生求见。卑微的蝼蚁，滚！神使大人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不过有个事情我要告诉你，我暂时不打算走了。什么时候弄死这只雷兽，我什么时候离开10万大山。我10年之内必杀水月洞田那只雷兽。你们若信我能赢，便留下帮我；若不信，尽早离去。
免遭池鱼之祸。神使大人，吃点灵果消消气吧。我知道你们有祖训，不能招惹祭台当中出来的人。我不是你们神使这个称呼就不用叫了。如果你愿意，可以叫我一声长生大哥。另外，雷兽的事情是我和他的私事，不会牵扯到巫族，你放心就好了。长生哥哥，我想说的不是这个。那你想说什么？长生大哥，外面的世界是不是真的有很多很多新奇的东西？我也好想去看看。外面确实有很多新奇的东西，但是外面也很凶险。以你现在的修为，还不能轻易离开巫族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比10万大山里的毒虫凶兽更危险。在外面，有时死亡反而是一种解脱。把树皮交给古力族长，让他按照这上面布置。至于这木雕嘛，就送给你了。从进屋后，你就一直盯着它，弄得我怪不好意思的。谢谢长生大哥。神使大人，这些东西能打跑雷兽吗？并不能，这只是改良过的聚灵阵，能聚灵气，也能屏蔽瘴气。我观察了你们的蛊虫之道，威力并不小，可惜碰上了克星。雷兽鳞片坚硬，神通更死死克制蛊虫，不然你们不会这么狼狈。神使大人说的对，若非金蚕蛊失传，我们未必对付不了雷兽。啊？金蚕蛊什么东西？是我族最强大的蛊虫，也称蛊神，据说可蹿食世间一切，雷兽鳞片也挡不住。是个好东西，可惜失传了。既然你们的方法不行，那就试试我的。你们巫族肉体强悍，适合炼体功法，这2本功法拿去用，先把族人的实力提上来。上面看不懂的文字，我已告诉阿蛮，问他就行。多谢神使大人，我们一定不会辜负神使大人的期望。没道理啊，这九转玄功为什么就是练不成呢？神使大人，您在干什么？没干什么，研究点东西。你来找我干什么？您这么厉害，我想拜你为师。拜师就免了，我从不收徒。给古力族长那2份功法不差，你好生修炼，将来成就不会差的。神使大人就是了不得，这8九玄功一听就是很厉害的功法。哎，等等，神使大人还有什么事吗？你刚刚说8九什么？8九玄功啊！你能看懂这上面的字？这有什么看不懂的？族里的年轻人就属我认字最多了。我的意思不是这个，我是说你为什么会认识这上面的文字？神使大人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这是巫族的文字，我为什么不认识？阿丽，你来帮我翻译一下这上面的文字。好的，神使大人。重枪小功。特妈的！我终于明白为什么九转玄功练不成了。这玄武国的老祖真是坑爹！8九玄功翻译成9转玄功，4个字他都能错2个，后面的文字就更不用说了。现在你翻译了它，就你活该有这场机缘。阿丽，这篇功法我就传给你，你先别着急，我传你功法，那是说明你有这个机缘，并不代表我要收你为徒。还有，这8九玄功你绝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包括族人。它来历太大，一旦泄露，可能会为叔族引来杀身之祸。神使大人，你放心，我谁也不告诉。如此最好。另外，你不要叫我神使大人了，叫我先生吧。好的，先生。这是修行的基本要诀，你先拿回去看。等你有基础后，我再传你8九神功。多谢先生，阿丽一定会努力的。原以为你只是篇炼体功法，看来我有些走眼了。纵地金光，法天象地，这名字听起来就很厉害，捡到宝喽！